摩根大通喺今年5月宣布，因為衍生工具投資失利，估計虧損20億美元。摩根大通最新公布，事件對公司第二季度造成44億美元虧損，加上第一季已經虧損14億美元，虧損金額增加至58億美元，較早前估計嘅多出1倍。摩根大通指交易員試圖隱瞞虧損數字，警告第三季仍然有可能面臨投資失利帶嚟嘅虧損，規模大約為7至17億美元。目前外界仍然未能準確估計最終嘅虧損總額。美國紐約時報之前估計虧損總額最終可能達到90億美元。摩根大通行政總裁戴蒙同經濟分析師舉行會議時承認，事件令公司核心動搖，但係虧損已經受到控制，負責嘅高層已經被革職，銀行唔會支付遣散費，仲計劃向佢哋追討過去2年嘅薪酬。